各位大家好，来看一台华硕笔记型电脑的拆解。先来看一下这一台笔电的型号，型号是 X441UV， 这一台是 i5 的笔电。客户主要它里面是传统的硬碟，那故障不能开机之后拿到我这边检测，我们发现它的硬碟坏掉了。传统硬碟坏掉就直接跟客户建议更换固态硬碟，客户同意，但是要帮他把文件全部备份出来。我们准备了一个 512GB 的固态硬碟，并且我已经把客户要保留的那些文件照片已经全部安装到这一颗硬碟了，系统我已经安装好。那现在我们准备快速做拆解，并且把资料拆解之后，我们快速更换一下硬碟，让它开机。开始。来看一下内部架构，电池是3颗电池，传统硬碟在这边 ，CPU 风扇。那至于主机板，它这边有用这个塑胶片把它全部隔离起来。电池的部分我们看一下，先把它拆起来。它这个电池它是整个粘住的，它用泡胶整个是粘住，所以我们直接更换它的固态硬碟。那像这种不能拆，就电池拆比较麻烦的，如果你要自行拆卸这个，一定要很小心，因为它这个粘住有可能你大力一拆，它这个连接的地方可能会断掉，所以我们在这边我们小心拆起它的硬碟，把这个螺丝卸开之后，整个硬碟往后脱逸，它就可以拆起来了。那更换一下，还好它这个硬碟很好拆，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注意一下就可以了。现在硬碟我们已经更换好了，现在启动一下电源，来看一下开机速度是不是变快了。好 ，logo 已经跑完了，看要花多久时间才能开到桌面。哦，好，这样差不多不到15秒，所以更换固态硬碟之后，开机的速度的确是更快很多哦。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工作管理员，它这个 CPU 是 i5-6198的这个 CPU， 这个核心数2，逻辑处理器是4，记忆体是8GB， 然后硬碟这个是10全的，我看一下哦，512GB 的固态硬碟，显卡是 NVIDIA 920，这个是 DDR3 2GB 的独立显卡。那这样子就没有问题了。
客户要保留的资料我们都帮他备份好了。所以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喜欢的请点赞、订阅加小铃铛，谢谢您的收看，再见，拜拜。